正则集中这个下面，一些模型呢是一个用来描述有相变的这种情形的时候所采用的一个模型。所以我们这节课所主要的要干的事情是对付相变。我们在任学里面已经说过相变，说你那个日类学那样有突变就会产生相变。这个突变呢，体现为如果是熵还有热容发生突变的话，这种都是化学式的一阶导数，这种我们叫什么相变？叫一级相变。如果是化学式的一阶导数是连续，二阶线导数不连续的话，我们就叫它二阶相变，或者说叫连续相变。而二阶、三阶、四阶以上的不连续就叫连续相变。而对相变呢，我们在前面统计理论里边都还没有涉及到过，并不表示我们的统计不能对付相变。这节课我们就来开始考虑相变的问题了。我们的问题就变成这个相变该怎么处理？当然，我们首先关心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的相变能否处理相变啊？我们的统计理论能否处理相变？当然，很显然是可以的，否则我们不会有这一章。我们就是会说统计理论不能处理相变，大家就不要用统计理论看相变了，肯定是可以的啊。我们可以呢，那就在下面。我们来就一个具体的例子来看一下相变如何发生。那这个具体的例子呢，为了体现相变，我们就只考虑跟相变相关的核心问题，其他的能简化尽量简化。所以我们就用尽量简单的模型。这个尽量简单的模型呢，就是这样一个对象，在 n 个格点上，每个格点上都有一个磁子，这样一个模型。这个模型呢，这样一个对象，这样一个对象呢，就是我们这儿有很多格点，每个格点上都各自有磁子。这个磁子可以干什么呢？这个磁子会对旁边的磁子有相互作用，导致每个磁子都有顺向排列的趋势。大家注意啊，磁子和磁子之间的相互作用会使得它们有顺向排列的趋势。如果是逆向的话，逆向会高一些；顺向的话，能量状态会低一些。它们有顺向排列的趋势。如果说我很多个磁子都顺向排列，那么它们就会形成一个整体的效应。这个整体的效应体现在宏观上，就是这个固体怎么样？有磁性是吧？有磁场。这个磁场并不是我外加了什么东西使它产生的磁场，所以这个叫什么？自发磁化。而这个物体呢，我们叫它铁磁体，它自己有磁性的，这种我们叫它铁磁体。那铁磁体本身并不是一个固定不变的，你给我一个物质，它就一定是铁磁体，而是说这个东西在某个温度以下会变成铁磁体，某个温度以上还原为顺磁体。那从铁磁体到顺磁体，或者顺磁体到铁磁体，这个变化就是一个相变。这个相变还是一个一阶相变，但是我现在只是给你结论，它为什么是一个一阶相变？我们通过今天用系统理论的方法得到的结果来说。好，我们的对象就是这样一个有 n 个格点，每个格点上都有一个磁子的这样一个对象，就是一个固体。我们要分析的呢，就是它从顺磁体往铁磁体的转变，或者是回来，这个就是一个相变。为了简单，我们让这个
我们让这个格点上面的磁子的量子数是1/2啊，为了简单，让它的磁子的量子数是1/2，而每一个磁子的磁矩呢，都可以写成1h⁻²2m，这个是大家在那个量子力学里面也已经知道的结果，就是你的比如说你的电子就有磁矩，这个磁矩把这个地方 m 换成 m1，当然还要考虑到那个1/2啊，有一个1/2的不同。好，不管它是多少，反正我们这个格点上有一个磁矩，这个磁矩叫1h⁻²2m，而且它只有它的磁量子是1/2啊，所以它就只有2种取向，就是正1/2或者是负1/2。既然它只有2种取向的话，我们把这个正1/2和负1/2分别用一个叫 sigma 的东西来表示。sigma 等于正1，我们就叫它正1/2 ；sigma 等于负1，我们就叫它负1/2。也就是这个 sigma 可以用来表示我这个磁子的指向，指向上或者指向下。我再给定一个方向之后啊，好，我用 sigma 来表示我这个磁子的指向，而用 mu 呢来表示它的磁矩的大小。所以如果我的那个磁子指向上，就表示它是1h⁻²2m；如果指向下，就表示它的磁矩的大小是负的1h⁻²2m。下面我们就可以分析它们之间的能量了啊。就是我这儿有个磁矩，另外有一个磁矩，这个磁矩和磁矩之间就应该会有相互作用，相互作用就是能量。我之所以要分析能量，是因为我要用正载系统来处理它。用正载系统，你就要写微分函数。写微分函数之前，你就要把它的能量关系给写出来。所以现在我们开始分析它的能量。这个能量呢，很简单，就是μ1乘以μ2。这个点上，你有2个磁矩，这2个磁矩之间的相互作用能，你可以想，它有顺向排列，有逆向排列，有直接指向它的这种是可以在能量居中的，我叫它等于能量等于0。然后顺向的呢，能量是比较低的状态，逆向的是能量比较高的状态。所以这个低和高，我就取决于μ1和μ2之间的那个指向，这个指向实际上是点圆。还有一件事情是，前面有一个系数 j， 这个 j 呢是和它们之间的距离相关的。我隔得越远，它们之间相互作用肯定越弱，那我的那个 j 就应该越小，隔得近，相互作用就会大。所以我就可以写成一个 j1， 这个 j1 就是它们之间的跟它的位置相关的一个系数，然后乘以μ1μ2，因为μ2就是我这个格点上面的磁矩的磁矩。这个磁矩我们已经知道了，它只有2种取向，所以这个μ1μ2呢，要不就是正μ，要不就是负μ。如果我选定一个方向的话，那既然你要不是正μ，要不是负μ的话，那这个μ1和μ2我可以用 sigma 1和 sigma 2来代替。它只有2种啊，它没有那个一般的那个磁矩之间的一个任意的那个角度啊，它只有2种取向，所以我可以用 sigma 1和 sigma 2，用 sigma 来代替。用 sigma 来代替的话，那前面的系数就不再是原来的这个 j2，我改叫 j2。这个 j2把有一个东西包含进去了，就是μ1 μ2。这个μ它除了有 sigma 之外，它还前面有一堆东西是吧？1h⁻²2m， 那个东西我都含到 j2里面去了。也就是另外一个数，这个数呢既包含的有位置，又包含的有磁矩，而跟它的取向相关的，我叫 sigma， 我把 sigma 直接提出来，这个 sigma 就不再是一个矢量，而直接就可以写成它有2种取值，正1或者负1。好，下面我的2个粒子之间的相互作用能呢，我就写成 j2 sigma 1 sigma 2。下面就开始做简化了啊。这个你虽然这样写了，但是这个会很复杂的，原因在于有这么多格点，你每一个格点和其他的所有格点都有相互作用，你得把每一个格点和其他所有的格点的相互作用都算出来。而这个计算，注意，它是包含有位置的
也是跟距离相关的。那这个距离是多少，就又会影响你这个数值，这很复杂，很复杂。一起就做了一个模型，就这个人，他说，我只考虑邻近的几个粒子之间的相互作用，远的我都认为它是等于零。他是做这样一个模型。他说，我的那个，如果是邻居的话，就是我这个格点和它旁边的格点之间有相互作用。这个相互作用，因为大家都是距离一样的，所以这个相互作用呢，我用阶来表示，阶是一个常数。如果不是邻居的话，我通通叫它为零，就认为它没有相互作用。当然，这是一个很大的简化。这个简化是否能够成功，那就依赖于我们后面还能不能把那个相变给弄出来。好，这个简化做完之后，我们上面的能量这部分呢，就可以写出来了，就可以写成刚才阶2 sigma 1 sigma 2，我现在改成阶了，阶 sigma i sigma j 对 i 阶求和。我有各种各样的格点，我都把它求和起来。这个求和呢，注意我打了一撇，打一撇表示，就这个一撇表示我仅仅对邻居进行求和。如果不是邻居的，因为它没有相互作用，这是我的一期模型说的，没有相互作用，我就不用求和了，求和出来也是零。好，变总能量就可以写成这个样子了。1的阶 sigma i sigma j 求和起来。你可以想象一下啊，这是能量。如果在0度的情况下，如果我外部的温度是0，没有，就是大家几乎没有热运动，在这种情况下，我这个上面的这些磁子啊，它相互作用只有这个磁相互作用，没有别的。这个磁相互作用会导致它们都会顺向排列，而保证它的总能量最低，对吧？我能量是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里面就有 sigma i sigma j 啊，我 sigma i sigma j 我只有 sigma i 和 sigma j 都等于正1，或者说都等于负1的时候，这两个相乘才是等于1。那我所有的1加起来，这是一个很大的值。如果你存在这里面 sigma i sigma j 里面有正有负的话，那你的求和就有正有负，那你加起来就没有了所有的都是一样的那种大。那也就是说你的能量这前面有个负号，那你能量在我的绝对值最大的时候是最低的，也就是说大家都是同向排列的时候会达到最低。当然这是一个极端情形，这个极端情形就是我在0度的时候，所有的东西都顺向排列，这是一个饱和了的磁化，这个也就叫自发磁化，因为我没有外加磁场，它自己把自己磁化了，它自身有了磁性。好，那这个就是我们刚才说的那个自发磁化的来源。但是极端情形，随着你的温度升高呢，它的磁化率就不那么高。但是升到了一定的程度，达到了一个临界温度，它的那个磁化性质就没有了，就变成了一个顺磁体。这个是铁磁体，从铁磁体往顺磁体转变会有一个特征温度，这个特征温度需要我们从上面这个给计算出来。那下面呢，我们就来看看这个总能量的表达式如何把它计算出来。我们现在已经做了简化了啊，本来是 sigma i j 这个所有的求和的，现在已经简化成这个样子，就对邻居进行求和。好，回来计算能量，我们现在呢，外加一下磁场，外加一个磁场表。这个外加的磁场呢，
它的作用仅仅体现为等一会儿让我们知道和那个外加的磁场地位相等的另外一部分，就是它自身所具有的磁场的意义，就相当于我加一个辅助线，这个外加的磁场是个辅助线，最后我还是会把它拿掉的。好，我加一个磁场，加一个磁场之后，我的总能量就除了这个负的阶西格玛 i 阶撇西格玛 i 西格玛阶之外，这一项是我里边磁子之间的相互作用能，还有一项就是我外加的磁场所具有的能量。我每一个磁子都在外加的磁场下面都具有一个能量，这个能量就是 μb。那这个 μb 呢，依赖于 μ 是我这个磁子的磁矩啊 ，b 是我外加的磁场。这个 μb 呢，它是正还是负，取决于我这个磁子在外加的这个磁场上下面的方向。它如果是顺向排列，就是前面有个负号，所以 sigma i 呢就是正的。如果是逆向排列，我的能量就会是一个正值，那前面那个符号就变成正号，也就意味着我这个里边是一个负的。好，我就有了这个能量。这个能量注意看一下，我这个能量是某一个状态的能量，某一个这个系统的微观状态能量。这个系统的微观状态的表征呢，我们以前是用 ES 来表征的，现在呢，我们用大括号 sigma i， 大括号下面的 sigma i 意味着我是一套 sigma i 的那个取值，就你这个 i 从1到 n， 我有 n 个格点，每一个上面都有一个取值，比如说1负1这样一系列的取值，这个表示一个微观状态。我对于这样一个微观状态，我就会有这样一个能量。然后你的微观状态变了，你这个微观状态的变的体现就体现在你这个里面的格点的排列取向变了一下，这样一变，微观状态就变了，你跟着这个能量也就发生了变化。好，我们还是先回顾一下这个地方的 z 的表达式 sigma s 1的负贝塔 es， 这个地方的 es 我们就写成这种形式了。然后你需要做的是对这个 z 写出 z， 然后把 z 的表达式对其他的量进行求各种偏导，得到热径量。只不过到这儿为止，这个表达式啊还不够，我来直接把它写成那个 z 推论函数之后求偏导还不够，我还得对它进行进一步的那个化简才能做啊。这个 z 的表达式就在这儿啊，已经有了。这个 z 的表达式呢，如果是把上面这个 es 就是这上面的这一套1 sigma， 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写成1的负贝塔1 sigma。这个地方是对所有的微观状态 S 进行求和的，也就意味着我要对这边所有的 sigma i 的一套取值进行求和。这个 sigma i 的所有的取值是多少个呀？我有多少种这个取值啊？2的 n 次方，对吧？还有这个你不用随便再接上，因为我这儿举例的。我每一个粒子都有正负2种取值，我有 n 个粒子，所以这个 sigma i 大括号是一共有2的 n 次方个。你甚至可以写成这个样子，就是你 sigma 1可以有正1负1 ，sigma 2有正1负1，一直到 sigma n 有正1负1，然后把它们都求和起来。但是这个求和我们现在还写不出来，我们还得再做简化。那我们现在的中心任务就是把这个东西解出来，解出来之前我们就做简化。这个简化叫平均场近似，我们要再做一个近似才能写得出来。
好，这个叫平均场近似。是这样的，我们把上面的这个能量重新写一下，就上面这个 sigma i 接 a 撇啊 ，sigma i 接 a 撇这个不太方便，因为带 a 撇的我们只是知道它是对邻居进行求和，但是你要写出表达式的话，我们还是这样比较方便一些。我写成接 i 接，这接 i 接呢，在 i 接是邻居的时候，我就让它等于接。如果不是的话，我就让它等于零。我把 j i 重新定义一下，然后你写成这个样子。只不过你要注意一下的是，这个地方是接 sigma 一撇 sigma i sigma j， 这个地方呢换成了那个1/2，那多了一个1/2，别的都一样。原因在于，我上面是对邻居进行求和的，而下面呢，你也是对邻居进行求和的。只不过你对邻居进行求和的时候，你 i 等于什么的时候，接求和求了一遍；你接等于某个值的时候 ，i 又求和求了一遍，导致你某两个格点之间的相互作用，你求了2遍，求了2遍你就那个在前面除以2。右边的那一项是一样的，是一样的。好，我 sigma 就写成这个样子。我把刚才的1的表达式用到这儿啊。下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里面啊，这个里面你看这儿，你要对它都取一个 d 的话，上面的能量取一个 d 的话，这边 d1 等于这边你先不管，这边呢就是我外加的磁场是一个平行的值，就是 μ b d sigma， 所以这个 sigma 看起来就像一个广义位移，前面的 μ b 呢就像一个广义力。以 du 等于 y dy 的，那你这儿能量等于 y dy， 所以这个 sigma i 就可以当做是广义位移。如果 sigma i 当做广义位移的话，那么你的偏1偏 sigma i 啊，这个地方是负 sigma i， 然后就偏负 sigma i， 哎，这个就是广义力。这个广义力我就可以这边有个 μ b 啊 ，μ b 在。所以你是对 sigma i 说的话，那个 sigma i 就没有了啊，这个求和的 sigma i 就没有了。然后这边呢，你就是把这个 sigma i 拿掉，剩下的就在这儿。这个地方你看那个1/2又没有了啊，没有的原因是在你那个上面本来是要你是除以2，是因为出现了你2次的那种机会，在这个里面更不会出现这种。你在 i 固定的时候，你就不会说你对那个一对进行求2次的求和，你肯定只有1次求和，所以这个地方2/3是没有的。好，这就是 sigma 接 j i 接 sigma 接加上 μ b 是一个广义力。那这个广义力你看啊，这个广义力你就可以把这个 b， 你看这是 μ b， 然后这里是这个东西，你就加上一个1/μ，让这个 μ 就给提出去，所以你就可以得到一个 b 加1/μ这个东西，这个它的地位也就相当于是一个磁场，因为我这儿是外加的磁场，这个部分呢就相当于是内加的磁场，外加的磁场加上内加的磁场，是我这个 di 个格点所感受到的磁场的大小，应该就，你看我刚才引入那个 b 的原因就在这儿，我引入一个外加的磁场，可以让我后面这个μ分之 sigma j j j sigma j 这个东西看起来像是磁场，否则你要是不引入这个，直接来一个这个东西，你怎么能知道它是磁场？好，那我现在呢，就是有了一个叫 bi 的这样一个磁场，这个磁场表示 di 个格点所感受到的磁场，包括外加的磁场和内加的磁场。这个内加的磁场也就是这个格点的邻居对它施加的磁场，你也可以看得出来，在这儿就是，你看这个 sigma 接就是对它的邻居进行求和的，
这个阶就是试探邻居的时候，这个 J_I_J 才不等于0，那就是这些邻居对它施加了一些磁场的和加上外加的磁场，就是这个格点所感受的磁场。当然，这个磁场对不同的状态，或者说给定一个状态，给定了一系列的 sigma i 之后，我这个 bi 对不同的格点，它的值是不一样的，对吧？因为你这上面你给定了一套 sigma i 之后，这个 sigma i 并不表示我所有的处都是一样的，是不是？所以你任何一个格点附近的其他的值和另外一个格点附近的其他的这个值不应该一样，所以这个 bi 它是跟 i 有关的，你每一个格点上面的都不一样，那这就叫麻烦。你每一个格点上面所感受的磁场都不一样，你要把它都算出来，这件事情很麻烦。那我们再做一个近似，这个近似就叫平均场近似，我叫取一个平均值，就是你这儿不是 bi 就是每一个格点上面都会感受到不同的磁场吗？那我现在取平均值，我说用那个平均值代替每一个格点上面所感受到的磁场，那这个平均值很显然就跟 i 没有关系了。你取平均值，取平均值，那个 bi 的平均值就等于跟上面这个 b 取平均值还是 b， 我外加的磁场是个平均的。然后 J_I_J 呢是一个常数或者等于平，这个跟平均值没关系，跟平均值有关的是这个东西，所以就是 sigma j 的平均值，就这个 bi 的平均值就是 sigma j 的平均值。那这样做了一个取平均值的这样近似，我们就叫它平均场近似。本来说每一个格点上面感受到磁场都不一样，这样的话呢，你要算很麻烦。我现在用平均值来代替，平均值代替的时候，我现在每个格点上所感受到的磁场都一样的，每个点上都感受到同样的磁场。好，这是平均场近似。我们刚才的那个 bi 的平均值在这儿啊，我们对它进行一下化简。这个 bi 的平均值等于 b 加上这个东西，这个东西里边有 sigma j 的平均值。注意到 sigma j 的平均值，这个东西跟 j 没关系，实际上，它是平均值的话，也就是每一个格点上面都是用的平均值，平均值当然大家都一样。所以这个 sigma j 我可以写成 sigma j 等于 sigma i。我甚至可以直接叫它 sigma。好，那这个地方的 sigma j 我就可以写成 sigma i， 那我可以代表上面去。当然，这个地方 sigma j 加一些 sigma j 的平均值这个东西，我就可以把这个 sigma j 叫 sigma i， 那么它跟这个求和就没有关系了，我就可以把这个 sigma i 拿到外边来，变成 sigma i 的平均值 sigma j j i j。下面我们就看一下 sigma j j i j 是什么意思。j_i_j 我们刚才知道，它是等于常数 j， 如果什么？如果 i 和 j 是邻居，等于0；如果 i 和 j 不是邻居，那这个 sigma i j_i_j 应该等于多少啊？它无非就是对邻居进行求和，如果是邻居就是 j， 如果不是邻居就是0。那这个求和就应该等于什么？就是邻居数乘以 j， 所以这个 sigma j_i_j 就等于 j 乘以邻居数，这个 z 我们就叫它邻居数。比如说我是一个固体，是个三维的固体，那你的邻居数是什么？比如说像盐这样的一方体的晶体的话，你邻居数就是这个
也就是上下前后左右6个邻居，所以这个 z 呢就等于6。如果我是2维的平面，也是一个正方体的这种均格节点，那有几个邻居呢？就只有前后左右，不要上下了，就是4个邻居，这个 z 就是4。所以现在问题变得非常的简单了，我就仅仅数邻居有多少个就可以了。这样这个求和一下子就解决了。以前我们本来是 sigma i 接 ji 接 sigma i sigma j， 而且 ji j 还跟位置有关，那个求和完全无从下手。现在我们得到了一个 j 乘以 z， 变得非常的简单。那我的那个外加的磁场 b i j 呢，我就可以写成等于 b 加上刚才这个东西已经变到这儿来了，变到这儿了，这个变成 j 乘以 z 了，所以就是 j 乘以 z sigma i 的平均值。你那个地方本来有60度，这儿还有60度。我 di 个格点上面所感受到的磁场就可以写成这个样子。注意到我们刚才的 sigma i 实际上跟 i 也没有关系的，所以这个地方的 sigma i 呢，我可以用 sigma 来表示，那你就可以写成 b 加6分之 jz sigma 的平均值。那既然这个东西都跟 i 没有关系，它左边的那个 bi 当然也跟 i 没有关系了，所以这边也就是 b 的平均值，也就是说我每一个格点上面现在感受到的磁场都是一样的。好，现在好了，我有了一个非常简单的感受到的磁场的大小。那我的总能量呢？总能量注意到这个地方就可以这样来写啊。我由于每一个格点上都感受到了磁场，而且这个磁场都一样，叫 B 的平均值，那就好像跟我外加的磁场是一样的了。我刚才外加的磁场所具有的能量就是负的 μb sigma i sigma i， 所以现在你要干的事情仅仅是把这个 b 上面加上一撇，把这个外加的磁场变成了包含外加的磁场和内加的磁场的一个等效磁场。现在我的总能量就变成了这个样子，负的 μb 的平均值 sigma i sigma i 的平均值。这儿没有平均值啊，这个地方 sigma i 没有平均值，是把它都求和起来。有了这个东西之后，我就可以那个写分函数了。这样我们顺便说一下啊，你看做简化，有的地方是可以简化的，有的地方是不可以简化的。这就体现那个一个人掌握这个对象的水平了。像地形做了一个简化，做到我只考虑邻居，然后别的都不考虑，这是一个非常大胆的简化。但等我们做到后面去，你会发现相变还在。但要是我们做简化了，我们说明要不就是简化的太多了，好，效果没了，那个该有的效应就出现不了；你要不就是简化的太少了，结果你做不下去，太难了。像这个地方，你要是再做简化，你说这个能量，我继续做简化吧。我既然这个这儿取平均值了，我这儿也取一下平均值，就没了，最后就什么结果都没有了。所以这个地方你不能再取平均值了，这个地方 sigma i 还在，有这个 sigma i sigma i， 然后你通过这个 sigma i 再往下求它的非分函数。好，下面我们就来求这个分函数。这个分函数是刚才写过，就是 sigma 1等于正负1到 sigma n 等于正负1，这儿是1的负贝塔1 sigma i 这个 sigma i 取各种各样的不同的值。这个地方的1呢，我可以把它写成这个样子，变成 b 的平均值 sigma i sigma i， 把这个东西带上。再然后，注意到这儿有一个 sigma i 对 i 进行求和 ，i 是从1到 n 的啊，
这儿有一个一指数上的对 i 进行求和的，自然的可以干什么？给它拿下来变成连乘。所以这个东西你就可以变成连乘放在这下面，然后前面是 sigma， 然后这个连乘 sigma 和连乘这个东西，我们上一次课里面已经有经验了。求和和连乘可以交换顺序，所以我们就可以把它交换一下。交换顺序之后，注意一下区别啊。这个地方的下标是各种各样的 sigma i 的各种取的那个所有的值的组合。这个地方你对 sigma i 求和的话，实际上是什么 ？sigma i 等于负一和正一两个矩阵。你要交换这个顺序的话，交换完了之后，这边 i 还是从1到 n，sigma i 是不是从1到多少？就是正一和负一两种矩阵。所以你这个我们刚才的东西啊，写到右边来就变成这个，也就是把 sigma i 的两种取值给写出来就行。一个是正一，一个是负一，所以正一的就是1的贝塔缪 b， 然后负一的就是这是负号，对它进行求连乘。这个连乘是 i 从1到 n。注意到我这个里面的式子怎么样？跟 i 没有关系。那你对 i 进行求连乘会怎么样啊？就是这个东西的 n 次方，所以你就可以简单的写成叫 z1 的 n 次方，然后 z1 就这里面的这个东西。所以我的配分函数就写成了一个 z1 的 n 次方。那它是这个东西，我们应该会有印象，在7.8.1这个式子，大家看一下。费米同学，那个时候我们也算过。大家看到那个地方的配分函数了吧？那个配分函数和这个配分函数有区别，有联系。联系就是那个地方的 z 和这个地方的 z 几乎是一样的。区别呢，两点，一点是我那个地方没有 n 次方，是吧？还有一个是这个里面的 b 的表达式不太一样。大家可以自己想一下，为什么那儿有那个地方没有 n 次方，这个地方有 n 次方？还有想一下，那个地方是 b， 我这个地方是 b 的平均值，这两个的区别在哪里？好。总之，我们现在有了一个比较简单的配分函数了。有了这个配分函数，那么我们就可以，这个配分函数已经够简单了，我们就可以用这个配分函数求其他的量。下面我们开始求。我们考虑到有这样一对广义力和广义位移，负 m 和 b， 这个是2.7.19式所告诉我们的。大家看一下2.7.19式。那个地方有一对广义力和广义位移是此举、总此举和外在的磁场之间的。这个呢是广义，这个是广义力，这个是广义位移。那既然这是一对广义力和广义位移的话，那么我们就可以求出这个广义力。利用什么？利用配分函数和广义力之间的关系，大家还记不记得？负的贝塔分之一偏 log z 偏 y， 这里面的 y 就是 b， 所以就是负 m 等于负的贝塔分之一偏 log z 偏 b，
而这个地方呢，我们是 b 的平均值，所以我们这个地方 m 也写上 m 的平均值。符号消掉了，符号消掉了，就是 m 的平均值。那这样 m 的平均值就显成这样了。而 z 呢是有表达式的，这里面呢又是有 b 的，所以我们可以求得出来。这个求出来，由于 z 是 z1 的 n 次方，所以我们先把 n 拿出来，变成 log z，log z 就在这儿。这个对 b 求偏导，那首先还要放到分母上面去，放到分母上面，让它们各自求偏导，都会多出一个贝塔缪。然后呢，这儿有多个符号，符号放这儿。贝塔缪提出来，提出来之后这儿有个贝塔，这个贝塔消掉只剩缪了，所以就是 n 缪，然后乘上这个，这就是我通过配合函数所求出来的此举。注意到，此举可不只有这一种方法求出来，我还有一种更简单、更直接的方法求出来，是怎么求啊？我的总此举，这是一个固体，这固体的总此举应该怎么样？总此举应该等于每一个格点上面的此举的和。所以，我这个总此举是很容易求得出来的。每一个格点上面的此举是缪，再乘上它的取向 sigma i。所以我的总此举呢，总的此举 m， 当然写上平均值，是等于，我可以先不写平均值，就是总此举是 i 缪 sigma i， 是这么多。我写上平均值，但是对这边也取一个平均值。取了平均值之后 ，sigma i 就和 i 没有关系了。就变成了 i 从1到 n， 然后缪 sigma 的平均值，这跟它没关系，所以这有 n 个求和，就乘以 n， 变成 n 缪 sigma 的平均值。所以我的总此举还可以写成这样。既然你的总此举可以写成这样，又还可以写成这样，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右边这个应该要相等。这里要相等，那这儿 n 缪和 n 缪消掉，剩下的就是 sigma 的平均值等于这个。这 sigma 的平均值在哪是？这个等式会告诉我们什么呢？你注意到，这个 b 的平均值是什么呢 ？b 的平均值是有一个外加的磁场 b， 以及一个内加的磁场 b 的平均值，是吧？叫一个等效磁场，等效的平均磁场。我们现在是在考虑这个物体的那个自发磁化，是吧？所以我们现在呢，可以干一件事情。把外加的这个磁场去掉，去掉外加的磁场，只剩下内部的。或者说，你说你怎么能一块加一块减？那我把这个磁场逐渐减小就可以吧？我把外加的磁场从那个 b 减到0，没有了，所以这个剩下的就剩下右边的。我们前面的磁场表示还在这儿啊，这儿有个 b， 我们把这个去掉。剩下的就是这个，我们曾经说过，外加的磁场那个相当于做辅助的作用的，现在它已经辅助完了，不要。剩下一个缪分之 JZ sigma 的平均值，也就是说，在没有磁场的情况下，我这个里面的 b 的平均值就是来自于 sigma 的平均值。这个说明一个问题，就是啊，我可以把这个 b 的平均值用 sigma 的平均值带到这里面来，带到这里面来了之后，我可以写出它们之间的关系，从而把 sigma 的平均值解出来。
好，下节课再见。